当前国际形势变乱交织，地区热点此起彼伏，治理失效日益突出。面对前所未有的全球性挑战，国际社会更需要践行真正的多边主义，更需要维护以联合国为核心的国际体系，以国际法为基础的国际秩序，以联合国宪章宗旨和原则为基础的国际关系基本准则。近年来，宪章特委会在维护国际和平与安全议题下，就联合国制裁问题进行了有益讨论。中方重申，制裁只是手段而非目的，应当服务于有关问题的政治解决。安理会应对制裁采取慎重和负责任的态度，确保制裁符合联合国宪章和国际法，以穷尽其他和平手段为前提，并最大限度降低对普通民众和第三国的负面影响。各方应严格遵守和执行安理会制裁决议，不能仅凭国内法就对他国滥施单边制裁，更不能搞连坐，对第三国进行刺激制裁。中方一贯重视并坚持和平解决国际争端这一联合国宪章基本原则。作为联合国创始会员国和安理会常任理事国，中国始终秉持客观公正立场，致力于为和平解决热点问题发挥积极作用。